者洪素金台北报道，阿喜和 JR 趁元宵节团圆前夕重现家庭关系的要义，先是参与清新的好帮手故事 CD 录制，稍早更与学童绘画家主题彩绘，借此呼吁每个人都可以用行动表现对家人的爱。会后 JR 也说到责任很重要，若发现自己没有能力去负担的时候，就不要轻易行事，包括避孕与否、认养宠物等事。更自曝身边已有五对夫妻朋友离婚，让他尤其感叹。JR 听到身旁的朋友有结婚想法时，会共同一起探讨所谓责任问题，借此提醒好友一定要想清楚，结婚或是生小孩都必须要负责任，千万不要造成社会乱源，更希望把资源留给真正需要帮助的人，也期许观念能往源头扎根。说到这个， JR 便讲述身边有五对好友离婚，他认为下决定前应该要想清楚，而不是草率行事，把伤害降到最低。常年关怀守护失依儿阿喜与 JR 继公益单曲后再度现身合作录制有声故事 CD。 阿喜提到自己印象深刻的案例，有一位3-4岁小朋友就已染到性病，全因吸毒爸爸生气咬屁股，屁股伤口借由体液传染或病，这让阿喜相当气愤又难过。记者洪素金社。